枫红的季节，告别一段叶落的岁月。人生路上总有那么多的告别，告别这个季节，我不会贫穷，逝去的秋景依然富足我的一生。告别了，告别了，让归去的鸿雁不再担心，担心冷风的脚步会向你逼近。听吧，听吧，秋林的风声在美妙地诠释出你的顾虑，然后一阵许久的沉默。沉默是你最好的方式，也是我最美的诗情，最美的